开始伴随着年离开，我的房间充斥着你的期待，骑着电动车在城市绕了一圈，却依然想要继续与你的画面。我已忘记时间，歌单重复了三遍，在夕阳的尽头我才注意到变了季节，不知道是否有天你还会在原地等我 like usual。Yeah, I begin to pass for you. Yeah, I begin to pass for you. Yeah, I begin to pass for you. I know you will find someone new. So that I begin to pass for you. Yeah, I begin to pass for you. Yeah, I begin to pass for you. I know you will find someone new. So that I wish it's me. 你今天想吃什么？今天食堂不知道会不会有包子。你想吃包子？这一大早又暴击我。走。嗯。走。我已经饱了，先走一步。你要是还有良心，帮我打包个早点。好，帮你打包。走啦，拜拜。我们走吧。你先说吧。圣诞节没有过成，要不要一起跨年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叫上江一鸣、郑繁星、佳佳还有我弟，我们一块儿跨年出席。好啊，嗯，真的。嗯，趁这个机会呢，也可以让繁星跟佳学长解开心结。啊。没什么。嗯，那我去约繁星跟佳佳，你去约江学长和你弟。没问题。走吧。我计划呢，咱们住海边，然后晚上可以 barbecue 看烟火秀，然后还可以泡一个温泉什么的。佳佳，哎，佳佳，我跟你说，马上去了。太好了，佳佳也去了。就差你了。这个地方标注一下，然后就是下午的采访。沈庸，你回来啦？对啊。之前有点事情，一直请假没来，真的不好意思啊，希望没有耽误工作。没事儿。嗯嗯嗯，沈庸，对不起啊，之前是我不小心把邀请函调到你位置上的，你别生气了。真不是有意的。没关系，我本来也不喜欢郎中周的，只是这样的事情不要再发生了，他们都以为我是故意的。沈庸你别哭啊，来我了。沈庸对不起啊，都是我的错。对啊，你原谅我吧。都是因为他，你别难过了。我明白你不是故意的。哎，佳佳，你也别怪他了，不要因为我让你们俩不开心。啊，对了，马上元旦了，你们要去哪儿跨年啊？要不要跟我一起去玩？不了，我们有安排啦。啊，那你们好好玩。你也是啊。等等我，等等我。走吧，你也太磨蹭了你。
等你好半天呢。佳佳出来玩。好。出衣服。哎，你房间什么的都订好了是吧？订好了，订好了。晚上我们一起上。好。等等我。哇，这么漂亮啊！哎呦，不错啊，不错吧？这民宿仅此一间的海景房，还能看到海呢，被我定下来了，真不错哎。那这个地方绝对是一个制造浪漫的绝佳场所哈，对吧？只要我好好布置一下，今天我就跟佳佳表白。臭小子，你想什么呢？这间房我预定了。那不行，我好不容易订到的，不借不转不卖。我可是你哥哎，堂的不太亲的那种。你之前追郭佳佳的时候，都是我帮你支的招，那还不得靠我自己努力？你冷久了啊！既然你们两个僵持不下的话，不如这个房间就让我。不可能，给不给我郎有乐，不借不转不卖。啊、站住，商量商量，没得商量。你跟我舅舅什么情况？什么什么情况啊？你可别想瞒我，以我专业的眼光绝对不会看错。你喜欢江一鸣？我现在已经不喜欢了。放心，我们肯定会帮你的。对啊，繁星，我们都会帮你的。你们别乱来啊，他不喜欢我的，我们没可能的。你表白过吗？你追过他吗？那他知道吗？他都不知道，你们当然没可能了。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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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再这样下去，你的感情还没有开始就要夭折了。对。那他们跟你们告白过吗？佳佳跟你告白过吗？陆回跟你告白过吗？你怎么知道没有？那他有吗？这样吧，我们就来打一个赌，就赌谁喜欢的女生要是先跟他告白了呢，谁就能赢得这个房间的使用权，怎么样？干嘛呀？我又不怕。佳佳现在可是我女朋友。哦，你呢？哎，好。来，走吧。走，走。命定啊什么的都是虚的，只有你们之间的感觉才是真的。而且我可看得出啊，你是喜欢他的。既然喜欢，就别退缩。我，郎成舟。我来接你。江学长。
板，想问一下你们这边有什么地方好玩啊？啊，那边有条街，最适合你们这些年轻人去玩了。好啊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拜拜。再见啊，有事叫我啊。佳佳，要不就咱们俩去吧，我能一顶十，包你满意。就你这小事买了算了吧。哎，你们怎么这么慢呀、啊？来啦。就是，佳佳，你看你一叫我就下来了，看我多爱你。你是为了赢怎么狗腿都行啊，很远吧，不要让我跟佳佳分开，今天走。哎，白星，我们也一起，我们走吧。走吧。哎，我来。嗯。哎，繁星，我帮你拿吧。陆慧，我来。哟。看看吧，里面还有好多。这个好看吗？好适合你。哎呀，拖鞋。是啊，颜色好漂亮啊。这个款式也可以。好看。啊！愣着干嘛？走了。去那边吧。来了，上课上。佳佳，等我一下。来这儿，来这儿，对。哎。你头上有东西啊？什么？你低一点，好，拍高一点。沈瑶，沈瑶，佳佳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是沈瑶。好巧啊，你们也来这跨年的吗？对啊。看来这里啊，的确是个好地方。对啊，我听说这边有跨年烟花，所以我就过来玩了。哦，没想到在这儿能遇见你们。这位，这位是我表哥。他陪我出来玩的，哦，对吧，表哥？对。啊，那这么巧的话，我们下午打算搞一个烧烤派对，你们也一起来呗？好呀，那说好了，咱们一起跨年。好，那走吧。嗯，走吧。好，大表哥走。走吧。队伍壮大了。哎，大表哥，他俩是好朋友，咱们以后就是好哥们了。是。你以后多照顾小宝，放心。走，你们去吗？我也去啊。那我们去了啊。哎，这儿有卖鱼的哎，你要吃什么吗？刚钓。那个怎么样？嗯，那我们买点那个吧。嗯。陆慧，我们去那边看看。走。哎，繁星，你看这些螃蟹怎么样？我们买点回去烧烤用吧。我先走了。哎。我手被螃蟹夹了，我手夹哪儿了？手，我先走了。啊！快走了，陆慧。拎着菜呢，你别晃荡。要你管。死我了，佳佳，我给你捏捏。江学长，今天繁星累吗？不太舒服。拍照吧。不舒服。嗯。我要是你的话，现在就应该。我去看看他。哼。哟，开窍了。可以啊。陆慧。嗯。舒服吗？今天晚上的跨年烟花。咱们一会儿把这些菜拿前院去，准备一下。好。哥，陆回，佳佳说把东西拎去玄院。啊，我这就去。哪儿都有你。我来，都给我。繁星。繁星，我知道你在里边。学长，有事吗？啊，陆回说你身体不太舒服，我想过来看看你。我没事，你先回去吧。没事，你把门打开，让我进去看看你。
先回去吧，学长，我想休息了。我来帮你吧。你会做饭？来，给我，这不难。嗯，你真是省油亲戚。是。我看你俩长得也不是很像啊。小优他长得比我好看。你该不会是喜欢沈优吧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小点声。小优说我们俩还没确定关系呢，所以还不能说。哦，原来你不是他表哥。没事，我懂，我帮你。哎，不对，沈优呢？啊，小优说这里很漂亮，我就让他先休息休息，待会儿好好逛逛。哎呀，你赶紧去找他们，别管这些了啊！哎，谢谢啊，祝你成功。晚上一起看烟花，好吗？晚上给他，还是太刻意了。装模作样，又没人在，给谁看？就现在给他吧。来了，老成周又不带房卡。哎，我说，原来是找江一鸣啊，怪不得还要想那么久。是江学长吗？啊，是我。你找老成周是吗？嗯，他，我刚刚好像看见他往那边去了，要不然你去那边找找他吧。嗯，谢谢江学长。嗯，小优，啊，你在看什么呢？没什么，走吧。啊，走。你说这海边的天气真是阴晴不定的，都不知道打伞是遮阳还是挡雨。海边就这样。哇，佳佳，你真是太贤惠了！要是能娶到你当老婆，那简直幸福死了。你要我给你当家庭主妇啊？你想都别想。我可以当你家庭主妇啊。谁要跟你结婚了？佳佳，哎，你们回来啦？嗯，刚好一起吃饭吧。哎，你们看到我舅舅跟陆回他们吗？我刚给他们发了消息，叫他们一起来吃饭来着。要不咱们先开始吧？他们可能有别的事情吧。他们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哎呦，我忘了买可乐了，表哥，你帮我去买点喝的吧。啊，好。哎，我跟你一块去。走走，大表哥。你看怎么样？有没有你喜欢吃的？佳佳啊，我今天拍了好多漂亮的照片，我想发朋友圈，你帮我看看要选哪张。好，我看看。那你先帮我看着啊，我先弄这些东西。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啊，哎呦，佳佳，你怎么翻到这儿了？这都删了，你怎么回事？这是？你老实告诉我，这照片怎么回事？佳佳，你就假装不知道好不好？你不说是吧？你不说我就去问我舅，问他跟陆回到底怎么回事。
你们在说什么呀？哎呀，佳佳，你快把手机给我，我就想拍个民宿的风景，没想到不小心拍到了江一鸣和陆回。哎呦，范香，范香，范香！完美，佳佳，你怎么能这样啊？嗯，你不是喜欢郑凡星吗？你怎么能跟陆慧那样？啊，还有你，你跟郑凡星不是好朋友吗？而且你跟郎成舟也在一起了呀！你，佳佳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你自己看一下。这谁拍的呀？这怎么了？佳佳，你先别激动。你也不是不知道陆慧有脸盲症，可能是认错人了。再说了，郑凡星不也什么都没说吗？你说凡星他知道了？哎呀，佳佳，我怎么可能跟江学长有什么呢？要是凡星他误会了，他会怎么想啊？陆慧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这事怎么能怪佳佳呢？佳佳着急也是应该的，江一鸣可是他舅舅。再说，你要是故意的，借着你自己脸盲，一边跟郎成舟在一起，一边又吊着江一鸣呢？沈佑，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？这怎么就不可能了？这事本来就是你做错了，你还怪起佳佳来了。我也不想这样啊，谁看到这样的照片能不着急啊？就是啊，郎成舟知道你的丑事，都不愿意回来了。你胡说。他刚才就在门口，听到我们说照片的事，气得连门都没进。你们，陆回，刚才郎成舟真的在门口吗？我好像看见个人，好像是郎成舟。沈优，你老实说，你下午到底看到什么了？我就看到照片上的呀，佳佳。佳佳，你不相信我吗？回来了，小优，他们还没下来。小优怎么了？哦，刚才发生了点不愉快的事，他们又走了。不愉快？没事。佳佳，刚才发生啥了？怎么了？哎，哥，哥，快回来！大事不好了！人群中落单是一种很平常的习惯，我想爱着自由，讨厌束缚感。当你说你就要离开，那么好聚好散，往后我的人生喜怒哀乐在于你，不相干。你知道的，我很难来的知己。失去，帮我清理好。